在这边当然，因為我們介紹的是香港跟澳門，那就很快用廣東話嚟跟各位自我介紹。大家好，我叫做 Daniel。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好開心要同你哋一齊嚟分享呢個關於香港同埋澳門嘅旅遊啦。沒錯，我剛才講的就是我是港澳達人 Daniel， 今天來帶來的是跟各位分享關於澳門以及香港的旅遊的知識。來。我們前面呢介紹了非常詳細而且完整的這個 Note Pro 的使用方法。那麼現在呢，我們要更進一步來看看生活跟科技怎麼樣來更進一步的結合哦，甚至做一個旅遊的計劃書。我先詢問一下現場的各位貴賓，你們去過香港跟澳門的，可不可以舉個手讓我知道一下？1、2、3、4，好，來，請放下。來，現場各位其實大部分都還沒有去過這兩個地方，或者是很久以前去過，很沒有印象了。所以呢，我想啊，我們就來試試看呢，用一種心情，我們放鬆，好，跟着 Daniel 一起來看看到底港澳這兩個距離台灣只有1個小時飛機的地方是怎麼樣可以來玩，怎麼樣可以來吃喝玩樂。有人說呢，人生啊需要2種衝動。第一個衝動是一個奮不顧身的愛情，第二個衝動是一場說走就走的旅行。那奮不顧身的愛情可能不是每個人都有緣分嘛，但是說走就走的旅行呢，我想在今天我們介紹的地區，1個小時的飛機，1萬塊有找的這個旅遊地區來講，其實是非常非常可以利用周末就可以去走走的哦。好，我們看看身後的這個大38牌坊呢，它就是澳門的地標，是一個葡式的古蹟建築。繽紛之島，是我給香港的另外一個稱號。這個是從香港的這個 ICC，就是一個非常高的建築物上面往維多利亞港看的整個這個俯瞰的夜景。香港非常繁華、非常繽紛的一個東方明珠之島。來，在這邊呢，我想先跟你們這個給你們一個不同的觀察旅遊的方式哦。我們發現哦，其實每一場旅遊都是可以有一點主題，有點創意在裡面的。來，我們看看身後這首我自己寫的小詩。這是一座4層的糖果盒，裡頭的顏色是馬卡龍師傅手裡的歌。牌坊上的盒，炮台上的色，來自歷史刀割。小店裡吆喝，味蕾中寶盒，釀着歲月的深刻。看那巷弄裡西方人遺留的坎坷，看那海面上旅人帶不走的奏折，全是文明之間在拉扯，在折射。夜晚白晝交替如光線的探戈，春夏秋冬節慶如四季的平仄。打開澳門糖果盒，看見亞洲地圖上最美的雪科。你看我在這首詩裡面呢，其實點到了一個主題，就是澳門這座小城市呢，它因為有非常非常多葡式建築，這個葡萄牙人殖民留下來的歷史古蹟，所以呢 ，Daniel 用這個用你這項才藝，應該是把了不少妹。千萬別這麼說。而且剛剛啊，我發現今天台底下呀，大家我們要真的能理解，他好不容易發展了一首他的小詩，所以最後一句叫做什麼？打開澳門的糖果盒。最後一句講完的時候，底下是不是應該有一點什麼反應？那你看，還沒，那最後一句來再讚頌一次。看見亞洲地圖上最美的學科。好，謝謝。謝謝。當然，我想哦，就是回到我們今天主題，還是希望能夠透過分享透過我們產品的應用，來讓生活變得更多彩多姿嘛。所以我給澳門一個新的名詞，叫它做馬卡龍的城市。因為你看，這些是我當初在澳門旅行的時候拍的照片，各色各樣充滿了不同的故事跟背後的一段歷史的這個遺跡。所以他們其實就像是一個大的糖果盒城市裡面不同顏色、不同味道的馬卡龍一樣。剛才主持人有提到，我們在這個 session 結束之後呢，會有一個小作業要提供給各組的這個科技尖兵們，所以我們現在就來想想看，如果是要介紹一個你想要去的地方，介紹澳門或香港，你會用什麼樣的主題，用什麼樣的創意來包裝它，搭配圖片，搭配文字，搭配你的心情的想象，好不好？這是我以上的範例，我們往下看。澳門呢，它其實有這些不同的旅遊元素，奢華、節慶、藝術、美食以及創意。我
我们再往下看哦，你看这个是澳门最著名的威尼斯人酒店度假村，它就像是把这个拉斯维加斯的整个威尼斯人度假村搬到亚洲的澳门。那么在这个大的这个酒店住宿城里面呢，还有大运河的购物商场。哦，你看那个右下方那张图，上面的天空是人造的哦，它其实是室内的天花板加上灯里的变化哦，所以非常繁复、非常奢华的一个澳门的顶级酒店住宿。我们往下看，在艺术的层面呢，澳门它其实除了我们众所知道可能可以去赌博、去那边吃喝玩乐之外，它其实还有艺术的成分。我们可以去那边看舞台秀啊，水舞间一个大型的水上科技秀。下一张。在节庆的部分呢，其实我们到澳门之后呢，这个是澳门旅游塔，它其实每一年9月都会有这样的一个国际的烟花汇演，所以其实在旅游当中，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节庆的搭配，来截取非常多精彩而且美丽的旅游影像。下一张，你看看这张在艺术的层面一样哦，我们看到那个我们如果是跟这个朋友啊，这个亲朋或者家人一起出来玩的话 ，maybe 我们在晚上的时间哦，我们先看了水舞间，看完了之后呢，回到房间之后，小朋友就先去睡觉，然后大人呢，哥哥姐姐或是爸爸妈妈，我们可以再到酒吧看的这个是夜间的深夜时段的舞台秀，叫做色货哦，一样是有一点点煽情，可是又充满艺术气息的一个酒吧里的舞台表演。它一样是在旅游当中可以去碰触的元素。在节庆的部分呢，还有包括像大赛车，我想现场可能大家喜欢拍照或者是喜欢玩车的话，这个都是非常值得去探索而且记录的澳门的旅游元素哦。大赛车节。在创意的部分呢，现场有比较年轻的朋友，你们喜欢逛逛手工市集或者是创意的摊贩，在澳门每个礼拜周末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手工市集。可以让你去买东西啊，可以去那边听听演唱会啊，跟当地的年轻朋友啊，能够有一些接触跟互动。然后在澳门呢，它其实也是一个有故事而且有历史的城市，所以其实从葡萄牙的殖民时代，一直到后来回归到中国，然后广式的文化的整个影响，它其实有非常多文创的小店，可以买到是属于这个殖民历史的，是属于这个城市的。华南地区的文化历史的文创的小物，所以这些都是非常值得去参观的地方。包括像这些纪念的香皂啊、纪念的衣服文创的小店。美食的部分当然不能错过啦，左上方猪扒包澳门的 signature food 非常著名的一个小吃。左下方呢是鸳鸯奶茶，右下方当然不用说古式蛋挞，大家都耳熟能详。左上方这个呢，它其实是一个干的捞面上面呢它是把虾酱浸过的面拿出来之后煮了之后沥干，上面撒上花生粉跟芹菜，很香很好吃，又是简单的料，都是大街小巷里面充满人文风貌的澳门美食。右下方那个是水蟹粥，那左下方呢是摊贩上面卖的那些鱼丸啊，就是街边小吃啊，非常多类似关东煮，但是又口味跟台湾不同的，都是在澳门旅游当中可以品尝到的部分。最后当然因为被葡萄牙殖民过，所以其实澳门的葡式料理也非常著名。这个是葡国的咖喱鸡，葡式咖喱鸡。好，我很快的已经 go through 过一遍关于澳门这个城市的大大小小，我想各位大概有一个简单的印象。我们马上要进入距离澳门搭船1个小时可以到的另外一个大家非常熟悉的地方——香港缤纷之岛。香港非常著名的夜景，这个从ICC 俯瞰整个维多利亚港是世界3大的夜景之一。那我们往下看哦。我介绍香港的方式呢，又跟澳门不一样。澳门我分成艺术、奢华、文化、节气、美食。香港我把它的元素再具体一点，各位你们可以参考。我们其实在做旅游计划或是做旅游记录的时候，善用你手中的工具哦。我们搭配照片、搭配主题跟创意的想象，它其实可以变成是一个 lifelong， 就是整个人生非常美好的一个记录、一个回忆。所以我们尝试在旅程当中把不同的元素独立出来，搭配我们在旅程当中截取到的各种素材，它
它其实可以变成是一个非常精彩的分享的简报，就像我今天在这边跟各位分享我的故事一样。看看香港的 LKF 兰桂坊，香港夜店区以及他们的夜晚的夜生活。看下一张，它其实它是一个因为英国殖民过，所以充满了这种殖民色彩。那因为非常多西方人在香港这个地方，他们保留了他们的一个娱乐生活方式，所以喜欢在下班之后到兰桂坊这个地方喝杯酒，跟几个亲朋好友聊聊天，或者是在这边寻找一些新的生意伙伴。所以他们晚上非常多这种 networking events， 是我当时在香港工作的时候就有感受到的一种社交的活动。那这个在旅程当中，当然我们去这个英式小酒吧街，在 SOHO 区或者在兰桂坊，都会有很多机会可以感受到这种跟台湾夜生活截然不同的英式的西方的这种色彩。创意活动，香港人很喜欢办活动，他们很热衷于在社交以及在就是在认识朋友啊，以及这增加生活娱乐的这个面向。所以我们看到有非常非常多的 parties 在香港呢可以被举办。那包括我们在参与香港的一些节庆，美酒佳肴节或者是这个烟火节，或者是在圣诞节的时候，都会有非常多有趣的活动。这是当初呢我在香港工作的时候，我自己办的一些庆祝活动的 party， 其实都非常值得大家在未来的机会里面去做体验。有一种主题的旅游呢，叫做这个美食旅游。美食旅游除了吃之外，如果你还能够加上一点点手做的这个元素，其实会更有成就感哦。所以我们去香港玩，不只是吃美食，我们还可以来下一张。我们还可以自己做美食哦，我们可以跟当地的这个店家谈，然后booking一个时间，自己去做一道全套的这个西式料理美食。吃完了之后呢，就在那个空间里面喝杯红酒，然后吃吃看这个西洋的这种美食风味，它是非常令人这个值得令人怀念的一段回忆。来，一样是我们在手作料理跟这个香港的旅游元素做结合的这个部分。好，那当然除了城市的风采之外呢，我们其实到了这个看似罪尔小岛它其实还是有非常多自然的风貌是值得我们去探索的，包括像这个游船河，我们呢就召集一群好朋友。来，下一张我们到香港去玩的时候呢，把船开到香港的外海，在当地定锚，然后呢就在船上开始吃buffet一小船呢拉出去玩香蕉船，然后跳到海里面呢可以就是玩海上的排球。或者是一群人就是在这个船上享受这个愉快的海上时光。我们看下一张，来港式 BBQ 一样哦，在香港他们也喜欢烤肉，可是他们烤肉跟台湾烤肉是不一样的。他们的烤肉方式呢是用一支叉子把肉插在叉子上，然后直接用生火在火上烤这个叉子上的肉，因为台湾是乌铁网嘛。他们喜欢用叉子插肉直接去烤，涂上硬糖，然后烤到焦焦脆脆的时候就开始吃。所以他们并不是像台湾是一个人负责所有的这个烤肉架上的东西嘛，通常就是男生会负责这样工作。然后烤完了之后呢，就大家回来吃，然后女生们呢就是开始跑回来这个一扫而空。那香港不一样，他们是希望大家都可以坐下来一起来吃烤肉，一边烤一边聊天。这是不同的港式的 BBQ 的一种参与的方式。那另外一个呢，在英式时间，英式的这个殖民时代，他们留下的非常有特色的一个香港的文化元素，就是在赛马。到香港去呢，也可以就是到马场去，看看他们怎么玩，怎么把这种赌博的文化跟这个殖民的文化做一个巧妙的结合。好，以上呢非常快的让大家这个看过一遍在澳门以及香港的这个旅游意象。来，我们接下来的功课就是要回到各组的伙伴们的身上了。在这个小组竞赛的部分呢，我们大家会要以港澳的印象为主，透过 Hillcom Office 中的功能制作1页，1页到2页其实都可以的这个旅游的景点简报。那么相关的素材来源呢，就是你可以在这个 GoPro 的网络或者桌面资料夹去做点选跟收集。完成之后呢，把素材把你的作品寄到这个 email 之后，会有现场包括我包括刚才的这个达人们一起来做评分。
然后呢，我们在这个评分之前呢，会先有大概2分钟，各组要派1位代表上来介绍你们那一组的这个 PowerPoint 的这个简报的内容，好不好？ OK， 谢谢我们的 Daniel，谢谢先留步哦，等一下哦，刚刚。